是因为我爱她，所以她是全天下最幸福的女人。我刚刚在一起的时候呢，他很喜欢陈升的另外一首歌，这首歌基本上比较冷门，可是我也很喜欢他那个意境。假如周杰伦是你们这一辈，陈升就是我们这一辈，罗大佑是我们这一辈，李宗盛也是我们这一辈。这个是周华健呢，差不多。但是张震岳不是。